一凉就咳嗽，吹点冷风嗓子就痒。这简单的3味药啊，家家户户要牢记。这入秋之后呢，很多人呀受点风寒，这咳嗽就没停过，咳出来的都是这种白痰，而且量也多。刚一咳完，痰又来了。那这呢，一般都是肺寒引起的。那么这时候呢，咱们就可以取上生姜、紫苏、陈皮各5克，加水煮成10分钟啊，温饮。那这个方子里面的生姜、紫苏呢，能解表散寒、化痰止咳；陈皮啊，燥湿化痰、理气止咳。搭配了一起呢，可以低成本的治疗受凉之后咳嗽咳痰的问题，你知道了吧？